嗨，大家好，来看看我们家这神手大花花，还有一个刚喝完奶样奶的小狗子，妹妹，喝，这家伙，稍等我给它收拾一下。哎呦喝，来，你们哥俩，哟呵，下回可少给他奶喝，是吧？说话奶好喝吗？这喝的肚子溜圆。下回你少喝，你喝150毫升得了，剩那150，爸爸喝好不好？好，哎呀，这真是录个视频太难了。今天呢跟大家讲一下，就是马上就已经6月份了嘛，然后现在这个南方的小伙伴呢就已经开始接受了各种蚊虫的这种侵袭，那我们北方呢，像北京现在刚刚开始，就是蚊子特别多。那好多小伙伴就会在这个私信或者微信问我，这个东西能不能用？这个是什么呢？就是我们家里常用的一种驱蚊液那我们就要看这种东西的成分。那大多数只有2种，一种呢就是菊酯类的，一种呢这个用英文字母叫 DEEP。这个大家要注意这俩东西是对猫狗有毒的，所以呢不太建议用这种。那我先说一下，这个对狗相对还友好，但是对猫就完全不行的，这叫菊酯类的这种驱蚊液。对狗没什么太大问题，但是猫呢，其实身体呢没有葡萄糖酸酶，然后如果是就是肝代谢的能力呢，就没有这种东西，它肝代谢能力很差。那如果它吸入了菊酯类的这种，会导致什么呀？就是神经中毒，而且是日积月累的这种，它是不可逆的，也就是它治不好。它一旦比如说它到达量足够了，它就开始有一些症状，就是倾倒或者是这种走路姿势有问题。那这种呢，都是因为吸入过多的这种菊酯类的这种有毒物质，然后导致的。那第二种呢，就是对它们俩都有毒的一种，那叫敌避胺这种成分。那它的比如说有一些产品的这个规格上它不会写敌避胺，它会写 DEET 这4个字母。那这种呢就是对它们有毒的。那它为什么对它们有毒还会用呢？因为它对人没有毒然后它的驱虫效果呢非常好所以呢很多驱虫剂里面的主要成分呢其实都是这个。那这个呢，我们养宠物的家里边就千万不要用了因为也发生过很多这类似中毒的事件，而且它就是中毒了以后它又治不好，所以这个很危险。那我们养狗养猫对吧？这个选驱蚊液该选什么样的呢？宠物的，来花，哎呀，花把我这个小道具呢，这儿，类似于这种，它呢就是一个。它呢就是驱蚊的，然后这里面呢是宠物专用的，所以主要是精油类的，所以呢这种很天然的东西呢对它们是没有害的，是吧，妹妹？就是它有效期，像这个呢写70天，它会比如说慢慢的减少，所以呢它刚开始的驱蚊效果都很好。我遛妹妹然后我那天带着它，然后蹲草坑里蹲了半天也没被蚊子咬，这确实还不错。它是随着时间呢，它就效果也就会越来越差，所以呢它的驱蚊效果就还好。当然我们也可以选择，比如说给它戴在脖圈上或者就是这种脖圈，或者戴胸背上的那个扣上都可以。那猫呢？在家嘛，所以这个驱蚊只能我们比如说用电蚊拍这种噼里啪啦的打一圈，或者呢就是给它用一些像有一些成分比如说我印象澳洲进口的一个叫什么来着驱蚊的产品，它对那个宠物还是相对友好的。像妹妹就是特爱招蚊子特别是去草坪玩，然后去年的时候，那个回来以后满脸大包都是蚊子咬的，所以呢我就经常给它带一些这种类似的东西，包括这种驱蚊项圈那也可以，它也是有一定的效果的，是吧？那今年呢我尽量不让它挨咬好，那今天呢就讲到这儿。主要是驱蚊呢，大家也要注意，千万不要选择这2种成分。但是大多市面人用，包括婴儿用的，也都是这2个成分，所以大家一定要区分哦。今天先这样喽，拜拜。嘿嘿。